镜头带您到南区的富里乡，烟花台风是否会直扑台湾而来？气象局说变数还是很大，持续在观察中。不过呢，连日高温不雨也影响了富里乡二期道做插秧灌溉的用水。乡代表张玉丽今天在定期会乡镇总质询的议程当中就担忧的质询，另外针对了学天村光明路不少住户申请自来水却是严重卡关，要求乡公所重视并给予协助。艳阳高照，富里乡学天村的农民忙着展开二期稻作整地插秧，然而灌溉用水吃紧，农民新旧水井轮番抽水却未见起色。乡代表张玉丽在今天上午的定期会乡镇总质询议程中担忧质询，我们那边的水也是好像大波池那边来用轮灌的嘛，没有井的人的那个稻田呢、像目前都是让它先干枯，等到大家都插秧插完了，有剩的水，他们才会那个轮到他们这样子。对啊，这一次今年觉得大家都比较辛苦，尤其是农民。除了灌溉用水，学天村尤其光明路一带住户想申请自来水，不管是新接还是恢复接引自来水的用户都严重卡关。乡代表张玉丽则要求乡公所重视给予相关的协助。但是一些老人他也不懂啊，也没有这个以前的文件都不在了啊，要去申请那个自来水，到自来水公司申请，但是他们都很多的那个问题没办法解决，然后是希望我们乡公所的团队能够帮我们的村民乡民这些帮忙他们解决这些困难。由于灌溉水郡设施以及自来水非乡公所权责范围，因此针对了乡代表张玉丽的质询，乡长陈荣聪表示，除了将再进一步了解问题状况，在权责范围内也将全力提供民众必要的协助。记者石玉兰，富里乡采访报道。